近出现了一种新型偷窃案，有几个受害者已经经历过了，包括我身边的朋友已经被偷了15000块马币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当你出国旅行坐飞机的时候，你的行李箱一定是放置在上舱的行李舱里，所以很容易脱离你的视野。没有注意到的是，有几个诡异的人鬼鬼祟祟的在飞机上行走。趁空姐大家都在闭眼休息的时候，这些不法分子就会趁机打开上方的行李箱进行偷窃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他们只是会偷取信用卡和一部分的现金，所以当你在抵达的时候，你都没有被发现。直到你的手机收到了一个通知，说你有1万多块的现金已经被刷爆，这明显就是一个惯犯。小偷已经习惯了这种犯案的手法，连空姐空少都抓不到证据来逮捕他们。我希望大家出国还是平安的，赶紧转发给你身边的朋友和亲人，避免他们变成下一个受害者。